那时候耶稣向群众讲论天主的国，并治好了那些急需治疗的人。天快黑的时候，那十二人前来对耶稣说，请遣散群众，叫他们到附近的村庄前市去投宿迷食，因为我们这里是荒野。耶稣却向他们说，你们给他们食物吧。他们回答说，我们只有五个饼和两条鱼，除非我们亲自去给这些人购买食物。原来男人已大约有5000。耶稣于是对自己的门徒说，叫众人分组坐下，大约50个人一组。门徒就照样坐了，叫众人坐下。耶稣于是拿起那5个饼和2条鱼，望天祝福了，摆开递给门徒，叫他们摆在群众前。众人吃了，也都饱了。他们把所剩下的碎块收集了12筐。以上是基督的福音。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今天圣体圣血节，我跟大家简单的分享3点。这是刚才我在3篇读经中听到的3句话，愿意跟你们分享。我想每一次我们聚会，圣神要给我们大家说话，耶稣要给我们说话，每一次我们都不会白来。如果你们不愿意白来，一定不会白来。天主准备了很多给每个人，我们静下心来，渴望听他，渴望得到他的滋养，从他那里汲取食粮，就像我们吃饭一样。我们每个主日来望弥撒，在这里是吃饭。耶稣来喂养我们，就像耶稣是善牧，他带着他的羊到草场，到水塘，让他们吃喝。每一个主日，特别是借着感恩祭，他要喂养我们。第一句话，你们大家拿去吃，这是我的身体；你们大家拿去喝，这是我的血。这是读经二，圣保禄记述耶稣晚餐厅里建立圣体时说的。听到这句话，我就问自己，我也愿意你们自问，我们是怎么吃耶稣的身体、喝他的血的呢？很多时候，很多人领圣体成了一个形式。在弥撒中，我去领圣体，没有好好的准备，领完之后也没有真的静下心来花时间跟耶稣交流。有一些人，他们长期不领圣体，可能4大节日才会领圣体，办完告别领一次两次，慢慢也就不领了。天主在旧约中从天上降下玛纳，养活以色列子民旷野里面40年之久。今天在我们的人生中，需要天上的食粮，
那就是圣体，那是从天上降下来的，他会带我们走向永生，一直陪伴着我们，让我们强壮的走升天堂的路。每一次我们领圣体，要首先发信德，知道那是从天上降下来的食物，是天主自己，一定不是我们到前面去吃点东西回来该干什么就干什么，不，那是跟耶稣的共融，跟耶稣的交流，跟耶稣的结合。每一次我们来参与弥撒，我们来领圣体，应该加强我们跟耶稣的关系，我们更愿意爱他，更愿意听他的话，按照他的话生活。因为每一次我们吃的不是面包，我们吃的是耶稣自己。就像一个约会，我们朋友之间经常相聚，我们的感情越来越深。我们每一次领圣体来到耶稣跟前，我跟他亲吻，我和他拥抱，我在生活中变得越来越离不开他。耶稣完全把他自己给我们，我们是不是怀着这样的信心领圣体接近他呢？这是我讲的第一点，我们是怎么领圣体的。他让我们吃他，他把他自己给我们，我们该怀着信心和感恩去领受这份礼物，更好说领受他自己。这是我们每个人要反省的问题。第二点，上主以上等的麦面养育选民，用石缝中的野蜜保育他们。今天打唱进堂咏，我们唱了这一句。在你们唱的时候，我就回忆我的生活，看我们大家堂区的生活，上主不断地养活我们，用石缝中的野蜜保育我们。没有吃的时候他会给吃的，就像今天的福音，大家听到你在旷野什么都没有，五个饼两条鱼，他让他们吃饱。就像更早以前他们没有水喝，从石头流出水来，他们没有肉吃，从天上飞下鹌鹑让他们吃饱。缺了什么天主就给什么。我记得门徒们跟耶稣在一起生活，有一次他们信心动摇了，耶稣说，你们跟我这么久了缺过什么吗？他们说没有。那就好，但愿我们每个人回忆自己的生活，在我们的生活中缺过什么吗？在我们困难的时候天主管过我吗？我们每个人的生活，我们家庭的生活，我想都有它的历史。没事了，在祈祷中回忆回忆过去，在我困难中天主怎么拉着我的手走过来的。每个人都有一段恋爱史，恋爱不只是男女之间的感情，我们跟天主应该有这样一段故事，而且这个故事不是过去，每天都应该有这样的故事，爱的故事。他在照顾着我，他爱着我，缺了什么我还不知道，他都给我准备好了。我正在发急，正在困难当中，不知不觉天主的手在我旁边，给我引导，给我力量，给我所缺的一切。每个人每个家庭有这样的历史，对于我们的堂口，我们的堂区走过来这些年，我们能看不到天主的照顾吗？
在这里时间的关系，我就不一一回忆了。我想我说到这儿，你们都有触动。上主用石缝中的野蜜保佑我们，看上去没有面包，没有肉，可是从石头缝里，天主也要想办法让我们活下去，让我们走过来。我讲这句话的意思，不是炫耀我们的过去，我们没有什么自夸的，离开天主，我们什么都不是。要不我说，我们的故事是跟天主一起走的故事，是一段跟天主的恋爱史，是那么美。我们自己什么都不是，没有什么炫耀的。我讲这一点，是让我们大家在以后的生活中，在每天的生活中继续靠着天主。有时困难重重，有时走投无路，天主以石缝中的野蜜会保佑我们，就像云上面的太阳。刚才孩子们唱的，看上去都是云彩，后面有太阳，云彩会散的。有时好像黑压压的乌云压在头顶，让我们喘不过气来，但是天主在后面，他看着你，他照顾着你，不要怕。耶稣什么时候告诉他的门徒都是这句话，不要怕，祝你们平安。我们怎么就有平安了？是因为我们的目光仰望天主，他在，他会用天上的食物降下来给我们，会从石缝中流出水酿成蜜，让我们吃饱喝足。这就是我们的天主。这是我讲的第二句，信赖天主吧。离开他我们没有平安，离开他我们会活在恐惧失望中，离开他我们不会幸福。别看我们可以发财，我们可以做生意很顺利，但是我们内心深处是紧张的，是害怕的。是他给我们一切，看上去什么都没有，就像约伯什么都没有，他还是赞美天主。他说，上主赏的，上主收回，愿上主的名受赞美，我有天主就好了，别的有没有多少不重要。我们真的需要仰望天主，他会不断地养活我们，每一天每一次困难喜乐中他都在，他都知道你不是一个人在受苦，有他在，仰望他吧。这是我讲的第二点。第三点，福音中的这句话，你们给他们吃了吧。那么多的人在旷野里都饿着，门徒们说大家都饿坏了，少讲一点吧。就像今天神父讲道理，人们说啊，时间很长了，少讲点吧，让他们回家吃饭吧。耶稣说你们给他们吃的吧，他们回不了家，在路上就晕倒了，饿了一天了，去哪弄吃的呢？大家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有什么呢？有的我想可能兜里今天出来就带着饼干啊，带着水。知道耶稣不定走到哪里，可能一天都没饭吃，可是现在听耶稣这样说，他们摸摸自己兜里，哎呀，我给了别人我吃什么呢？算了，我就装没听见吧，舍不得拿出来。可是这是有一个小孩，是要不耶稣特别喜欢小孩，小孩们很单纯。耶稣一说你们给他们吃的吧，大人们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有的是真没有，有的有舍不得。这时候这个小孩就举手，老师我这儿有。你有什么呀？我有五个饼两条鱼，你看妈妈早上给我准备的，让我吃，还有跟爸爸一起吃。哦，耶稣看这个小孩，来拿过来，是这样的。要不耶稣说你们要变成小孩，否则进不了天国。小孩愿意听耶稣的话，他不考虑后果，
他不像大人那么复杂，想得很周到。我要留着为自己，他不是，看着耶稣，好，你叫我拿出来，我就拿出来。结果显了五饼二鱼的奇迹。是的，你们给他们吃的吧。我们每一次领圣体，今天是圣体圣血节，耶稣把他自己给我们，不是把面包给我们，把钱给我们，把他的生命给我们。我们每一次领圣体，不只是我刚才说吃这块面包，或者说吃耶稣自己。耶稣来了，好，耶稣你降服我吧，啊，我这儿有问题，那儿有困难，还有什么需要，你都给我。不是这样的领圣体，领圣体我们越来越接近耶稣的时候，变得跟他一样。每一次领圣体，变得越来越进入耶稣的生活，换句话说，像他一样生活，不像我们唱的歌，你在我内，我在你内，我们沉浸在那种跟耶稣的相恋、相爱中。不，耶稣说，你们出去给他们吃的吧。耶稣自己把他给我们，为别人牺牲，我们领圣体。爱耶稣意味着慢慢的为别人死。为别人，首先为你的家人。每天我们消耗自己，勤奋的工作养这个家，为那些有需要的人。谁是我们的家人？那些有需要的人是我们的兄弟姐妹，不只是血缘的关系。是的，给他们吃的吧。但愿我们每个人庆祝这个节日，该向耶稣讲奉献。奉献就是拿出自己来，自己舍不下的，自己抓得紧的放下，我们让大家一起用，我们大家一起分享，有这样的精神，这是圣体圣血节我们该祈求的，变得越来越像耶稣。所以今天我跟大家分享了这三点。每一次领圣体，我们愿意更像耶稣一样生活，就这么简单。求耶稣帮助我们，阿门。